大家好，我是比美。你们现在看到的是梅雨季的我，今天就来跟大家聊聊自然卷。哎，好巧，我也有自然卷呢。哎，你这种才不叫自然卷呢！自然卷啊，至少要超过90度，而且我们每天头发都会长不一样。湿度一旦变高，我们的头发卷度跟发量会越来越多。我也曾经剪过很短的发型过，想说这样头发会不会比较直，结果被同学叫做阴毛头。事实上，我一直以为阴毛跟头毛一样，头毛直的下面也是直的，头毛卷的下面也是卷的。我的卷毛基因来自我妈那边，我妈比我还卷，真的就是卷成花妈头。我以前也很不喜欢自己的卷发，我出门前至少要花1小时把头发夹直。但只能维持不到半小时，碰到湿气就会变回原形。后来我求我妈让我去烫离子烫，现在叫做缩毛矫正。刚烫完的2个月哦，非常满意，走路都有风。但等到新长出来的头发超过3公分，整个头就会变形。随着时间演进，头发会从梯形变成正方形。这次我妈不理我了，因为她觉得烫头发太贵了，让我烫3000块。这变成正方形了。我妈一定有后悔，不让我去烫头发，因为后来我完全放弃自己。最常被我妈念的是我都不梳头。其实我不梳头也是因为头发会变成整齐的大波浪，很奇怪。我有多无所谓，就是我2-3年都是去百元剪发，因为卷发剪坏也看不出来。店门口会有机器，你要先选消费项目，然后把纸钞放进去。拿到号码之后等叫号，这里的客群大部分都是男性，单纯因为方便的阿伯，顺路来剪发的业务员，这样的小男生不用剪太好的拇指，还有我这种难以定义的客人。通常我就只是要剪短跟打薄而已，过程不会超过10分钟，接着会帮你简单洗一下头。你想说可以稍微眯一下眼时，就会被推起来，然后自己去旁边吹干头发，结束。不过后来没有再去同一家店，因为百元剪发不能指定设计师，那就后来新的设计师实在是剪得太过分随便，剪不到10到3分钟就结束。好了，由于我实在太害怕再遇到他了，所以我再也没踏进那家店。后来手头比较宽裕，我现在都去高级一点的理发厅了。多少钱？七加减399。那才不叫高级，那叫平价。有时候我们会不喜欢自己，只是因为我们是少数的那方，审美通常都会受多数人影响。像小时候我看大家都是直发，所以我很羡慕别人可以不费力头发就这么直。还有我的鼻子也因为很大被笑是成龙过。我没有得自卑，但也会想说是不是再小巧一点会更好。很多年过去后，大家审美都受欧美文化影响，觉得鼻子要挺才好看，所以现在整鼻子的比例越来越高。现在我是完全接受自己的，虽然还是被小朋友当面说过，你长得好奇怪哦，你好像鱿鱼哦。没有，我没有生气，真的。审美会一直变，我们有不同的长相、肤色、发型，你不用一定要局限在某一种审美。也是曾经有人问过我，哎，你头发好好看哦，在哪里烫的啊？虽然后来我发现对方是直销，好，一定会更美的。我们现在有优惠。我觉得大部分人都没有接纳全部的自己。我以前很喜欢帮别人画头像，常常对方看到以后都是面有难色，因为不喜欢特色被放大，大家都把自己的特色当缺点。而通常网络上卖最好的四言会通常是最素的，因为谁都可以代入。我们每天花很多时间看好看的人，当然也有很多修到歪掉的人。久了以后，你以为世界上都是日子过很好，刚好又长这么好看的人，但人比人是比不完的。我们要实话呢，嫉妒死了！要不是我有钱，我会整天都……不是啦，我是说大家真的可以放心多喜欢自己一点。长相普通但是有魅力的人多的是，像是韩剧很喜欢安排那种第一眼很丑，但看到最后一集大家都觉得很帅的那种角色，那就是人有特色，看久了大家就会喜欢。今天难得熬鸡汤了，希望口味大家可以接受。太咸或太淡不需要跟我说，我不会调整的。好，拜拜。喜欢影片的话，也请按赞加订阅，或者超级感谢抖内王，你这次是我创作的动力。感谢本月的赞助小可爱 CC 小胖子、豪怪静勇啊！虽然有诈骗嫌疑，但还是祝福球球 and 宅哥的男宝平安健康顺产。猫炮童你怎么杀不死三傻沙利昂？常在梦里出去玩的默默，艳艳的帅爸帅妈，啾啾啾啾啾啾亲。阿罗晚上不睡觉，小狗在屋里奔跑。海拉是万龙海霸王 ，Kla F A Life 日和之滨路，我就要问怎么不来赞助？库玛路小仙女心之间的小叶子，虽然科安科比科露露的 U 妈咪子，单哥不单哥再睡两下。鱼之国国王陛下，潮州街河伦八个局，欧里菜徐阿姨，小鱼高管跟上。
高校美人圆臭屁股，黑咪咪快报小腹，左乐高嗷嗷，敏仪是真猫，大师兄圆拐，好好的爹，安妮君，宅心仁厚，肉肉大方的美玉 ，S Love 北斗，灰灰开微记，尤文，丹田雄斗，孙老师，阿雪雪，台北有孙佳晨，嫁纯爷爷，苏胖胖，走街子老婆，我爱你啊啊啊，猪猪皮皮都是爱哭 baby， 嘻嘻乐乐爱比美，阿弟文的阿弟，水泥韩吉二 NZ， 阿轩阿华阿轩韩果果，北漂归软可可，小鱼最爱比美，好想让比美当朋友，嘻嘻姐弟的八八八，安安水他之家，加代科家人与他老婆，恒毅水他之家。心灵爱比美，欧丽芙的 Grace 神透好可爱，呦呦呦，可可爱豆腐，阿童臭金跟小伟，世界上最美女人 Beauty Gina， 乐乐公主在汪星人天堂开心休息，宇宙中的尘埃周银河，金蛋大王朱伟子，爱比美的泡泡妈妈，喷喷热火皮肤和波波铁金刚，阿布里拉巴沙巴女友，居米许，千金鱼里拉是比美粉，紫薯片长大头好壮啊，就闪到腰优若如，阿宇我在这咪咪好棒 ，Ciso Josh 鬼夫的小女孩，便秘女巫，牛咪女外城赵赵，恭贺咪斗大三十大岁，成为金的蛋幸亏。要秋梦君木果爱比美 VV 店汤圆西瓜爱与锅子小胖 DS 赵君正跟那小白兔 WSY84 齐声乌冬冬可爱的可追真我男友陈永乐超帅超水沟真假瑞瑞。